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包包。在今天的节目当中，我们测评的是 Kobe 编号为2489的 KV1 啊，苏军二战 KV1 坦克。那么这款是2017年发售的，已经绝版很多年。我们知道 KV1 马上就要复刻了啊，官方大概是今年12月份就将推出 KV1 的新版，是军绿色的。这样一个迷彩涂装，那么在新版推出之前，那么我认为啊，可以将这个经典款的啊迷彩双色版的 KV1 做一个测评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老版的这个封面啊，还是一如既往的经典的二战东线战场场景，可以看到啊，上面有被击落的德军歼灭87的啊这个轰炸机。那么可以说，后面这个场景啊，也是显示出二战东线的一个惨烈的战况啊。这边有应该是二号当时的啊早期的纯灰色的二号坦克。那么这款迷彩涂装也是苏军 KV1 的一个经典的早期的涂装。盒子背面的话可以看到啊，有啊。苏军的武器啊，有这个手枪，有这个波波傻，还有历史照片，以及一些玩法啊，经典的啊坦克数据。说明书的话也是啊常见的，当时16年、17年的这样一个设计。那么注意这一盒的话是没有游戏卡的啊，后面的话可以看到已经绝版很多年啊。基本上是看不太到了啊，二手市场基本看不到的，像这个第一版的猎狐啊，突击战车，这个基本上好几年间都没看到过有这个二手市场有朋友挂出卖的，这款基本上也很少见啊，现在 eBay 上都将近1000元了人民币的啊，这个应该是美军的一个 Stagehound 啊猎犬。这个装甲车啊，其实是美国制造给英军和波兰军使用的啊。那么这款涂装其实啊，你可以看到是波兰军的一个标记啊。这两款我都没有。好，我们来看成品啊，非常精美的一个设计啊，可以说这款到现在也不过时。那么新款的军绿色的话，我看出啊细节是增加了一些，履带似乎有变化啊，变成了这个跟 T34 新款的一样粗细的履带啊。但是这款无论如何啊，都是 Kobe 早期作品当中非常优秀的一款，包括这个迷彩双色迷彩也是非常不错啊。我知道国产的应该是全冠啊。也复刻了这一款啊，说复刻其实就是盗版了啊，盗版了 Kobe 的正版这个编号为六号的啊 KV1 啊，我们对这个全冠啊，我不想多做介绍，因为我从来没买过这个山寨货。那么这款的话，印刷件非常不错啊，这边的射击孔印刷件，上面的这个舱盖印刷件。当然，两侧的这战术标记和数字啊，这个红星印刷件啊，这一侧的话也是一样的，有这些印刷零件。那么可以说，这个比例的话也非常不错。那这个炮管粗细也是把握的恰到好处。这边一个是夜光的头灯，后部的话啊，当时1617年的老版的啊。引擎啊，打开引擎盖的话，里面可以看到啊，是银色的啊，这样一个引擎，边上还有附加履带啊，以及这个像是木箱的这样一个设计。总体上来说，这一款的比例呀，包括迷彩呀，尺寸都是。恰到好处，当然履带的话一如既往的非常顺畅，啊，可以说将这个 KV1 啊迷彩涂装还原的非常到位。那么人仔的话，
两个人仔，一个苏军的指挥坦克指挥官，手持双筒望远镜以及小手枪啊，都这两个都是通用型的，也就是说当时没有像现在的这么精准的武器啊，所以当时都还是德军、苏军、美军基本上都是一样的装备。当然这款苏军坦克指挥官的话，他身上的细节做的还是不错的啊，包括有这个五角星，包括这个皮带啊，都刻画的非常到位。那么这个普通的苏军婆婆沙步兵了啊，你可以看到身上还背了一个战术背心啊，头上也有印刷的五角星。那么这一款的话是是不是军绿色了啊，是泥土色的这样一个苏军的也算是比较常见的一个制服色了。当然这个脸的话还是有点难看啊，就是当时流行的骷髅脸。总的来说这款我是非常喜欢的，这也难怪全冠要将它做成山寨啊。那么当然我没买过全冠，不知道差别到底在哪里啊，但是就 Kobe 这一款而言的话，我认为至少在当时已经是代表了Kobe设计的一个最佳水平，可以说啊。那么新款马上就还有一个月啊，可能就要登场了啊，那么让我们拭目以待，看看新款和这款旧版到底有哪些差别。好，今天我们的 KV1 迷彩版2017的老版就介绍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